七年五十岁的李英爱向来冻龄有方，不论是肤质定是状态都保持得非常之好。自从李英爱开通了社交平台之后，近日她终于公开一对龙凤胎的正面相，今年九岁的女女更加被大赞五官清秀，双眼激似妈咪。网民都表示好期待她长大之后的美貌。